朝鲜的核导弹已经点燃，他的目标直指美国。美国驻韩总指挥得知消息后，立即派遣隐形战机，准备先下手为强。然而，却遭到韩国当局的制止。他们坚持自己的作战方案，又先揪出人质后，再对朝鲜动手。为了能在未来空战中占据优势，韩国举办了一场声势浩大的飞行炫技比赛，进而从中选拔出一批优秀的飞行员，然后投入到对朝的战争中去。精英飞行员郑泰勋正是其中之一。他对战友们的接触不屑一顾，为了能脱颖而出，他孤身一人以垂直地面的角度全速向高空驶去。地面的解说员见到不一样的表演，顿时举手狂欢。就在所有人将视线锁定在郑泰勋身上时，他关闭隐形，飞机立刻失速向地面俯冲而去。郑泰勋面露坚毅之色，在最后一刻启动隐形，接着飞机在水面上掀起巨浪，把观众和领导吹得东倒西歪。如此的炫技行为成为吸引所有人的注意。不过领导可不喜欢这样爱出风头的刺头，哪怕郑泰勋拥有再优秀的飞行能力，也被领导降级到第21飞行中队。在这里，郑泰勋并没有吸取教训，依旧我行我素。在接下来的飞行训练中，他带着副手翱翔在天空之中，时不时做出惊险刺激的机动动作。对于郑泰勋来说，这些都是小菜一碟。可是后面的副手却不这么认为，没多久就晕了过去。郑泰勋感觉不过瘾，接着向地面俯冲而去，以超低姿态越过塔楼。飞机掀起了气浪，让正在喝咖啡的领导嘴上烫出水泡。结束飞行的郑泰勋因此获得10公里越野跑的额外奖励。韩国空军少校见郑泰勋是个人才，于是决定把他拉到自己所在的连队，并给予其飞行指导。郑泰勋年轻气盛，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，在演练中他为自己的自大付出代价。无论郑泰勋如何激动，都无法摆脱身后的少校。眼见对方的火控雷达要锁定自己，郑泰勋果断抬升机头，瞬间消失在厚厚的云层之中。不多时，他便向着少校俯冲而去，双方距离瞬间拉近，差点发生碰撞。郑泰勋本以为能凭借此躲过对方的追击，可少校突然使出破 S 机动，再次死死咬住郑泰勋六点，最终郑泰勋被导弹锁定。根据模拟结果，郑泰勋的战机被少校击毁，这也让他知道什么叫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。正当他们进行训练时，远在朝鲜元山二号空军指挥部，一名朝鲜将军掏出手枪，直接打死想要阻拦自己发动政变的手下。此刻，几架朝鲜战机正向着韩国飞去。这一幕恰好被正在巡逻的韩国飞行小队看见，队长一脚油门冲上前去，双方面对面在最后一刻互相错位，透过机舱盖他们能清晰地看到彼此的面貌，接着并驾齐驱。朝鲜战机驾驶员摘下面罩，露出不屑的表情，一拉操纵杆返回自己的队伍之中。虽然这只是一次小的摩擦，但却让韩国方面提高警惕，他们联合美方专家共同调查朝鲜这么做的意图。另一边，经过少校的魔鬼训练后，郑泰勋已经不同往日，他的飞行技术愈发精湛，并且作为飞行小队的主力参加接下来的实战比赛中去。这是一场国内最大的飞行比赛，所有韩国的顶尖战力齐聚一堂，在空中一决雌雄。郑泰勋为了能够赢得比赛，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那就是尽可能的贴近地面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精准命中目标。在最后一刻，郑泰勋下令开火，四发导弹连续射出，精准命中山头上的目标，在最后一刻才堪堪将飞机拉起。所谓富贵险中求，郑泰勋这种不要命的操作让他在实战比赛中赢得第一名，并捧起属于自己的荣誉奖杯。与此同时，朝鲜将军发动政变，上一秒他还恭恭敬敬目送司令坐上直升飞机，下一秒就命令手下发射防空导弹将直升机彻底击毁。随着爆炸声，将军也撕破脸皮，他率领手下对着昔日同僚挥下屠刀。尽管对方拼命阻拦，可面对蓄谋已久的将军，这些抵挡无疑是杯水车薪。很快，朝鲜将军就牢牢控制核弹发射井。此刻，一架冒着滚滚黑烟的朝鲜战机出现在韩国领空，他是政变的幸存者，打算向韩国投诚。接到对方信号后，两架韩国战机上前协助，带领对方前往机场。然而，投诚之路并非一帆风顺，另一架韩国战机也紧随其后。郑泰勋从雷达上发现敌人的位置后，立刻调转机头准备迎敌。朝鲜战机先是抬起襟翼，假装自己也是来投降的。接下来，他趁着郑泰勋不备，向着叛逃者的方向发射一枚导弹。下一秒，飞机在空中爆开一团火焰，朝鲜战机抬升机头，郑泰勋紧随其后。处于高位的朝鲜战机占据一定优势，呼啸而来的机炮打中郑泰勋的机翼。见队友遇难，队长前去支援，他死死咬住敌人六点，想要扣下扳机。领导则是表示，下方是城区，不要开火伤及无辜，先想办法把敌人引出城外。队长很憋屈，他一脚油门来到朝鲜飞机的前方，把自己当作诱饵，勾引对方离开城区。面对送上门的肥肉，朝鲜战机丝毫不留情面，战机射出了子弹，在水面上激起层层水花。毕竟这里不是朝鲜，敌人才不管那么多，只知道肆意开火，根本不在乎下方的民众。杀红眼的朝鲜驾驶员不再追逐队长，而是把目标锁定在当地最大的写字楼。队长见势不妙，立刻锁定敌机，意图恐吓对方离开。朝鲜战机不为所动，在即将撞到大楼的那一刻采取紧急制动，飞机喷射出尾焰，将整层的玻璃全部击碎，然后调转机身，不停穿梭在高层建筑
主之舟，甚至还对着大楼发射导弹。朝鲜战机见目的达成，这才心满意足地选择离开。队长岂能咽下这口气，和队友们追了上去。此刻韩国支援的两架战机也已来到现场，朝鲜飞行员见自己被敌人锁定，干脆放手一搏。他一拉操纵杆，整架飞机向着苍穹疾驰，搭配上滚轮机动，成功与身后的战机互换位置，这样对手有些措手不及。面对密集的机炮扫射，队长的飞机冒出滚滚浓烟，径直砸向地面。关键时刻他选择舍身取义，把副驾驶弹射出去，并用自己的生命为代价操控着飞机落到市区之外。经过这么一折腾，朝鲜飞行员成功越过边境，飞到自己国家境内。如果放到以前，郑泰勋一定会不加思索的开火，现在陈述了他向上级请求开火的命令。领导担心开火会造成朝韩两方的全面开战，随即要求郑泰勋返航。另一名被弹射的副驾驶虽然侥幸存活下来，但他却落入朝鲜境内。为了祭奠队长的英雄行为，政府给予其至高无上的葬礼。朝鲜将军见讨到便宜，便更加膨胀。根据美方的卫星显示，位于朝鲜原生的核导弹在12小时前就开始加入燃料，其对准的方位正是美国。美国驻韩指挥官见状，派遣隐形战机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把核武器炸毁。然而在原生导弹基地内，那名副驾驶被关押其中，美方根本不在乎对方的安危，可韩国不行，做不到见死不救。他们这一次挺起腰杆，忤逆美国的命令，直接派出军队前往朝鲜进行营救。这一次的行动代号为返回基地，是陆空联合作战。特种部队乘坐直升机进入敌方势力范围解救队友，撤离之后再由少校和郑泰勋驾驶战机一举捣毁核导弹发射器。两架战机刚刚来到朝鲜上空，就被雷达发现，防空导弹立刻锁定目标，同时防空炮也发出怒吼，在空中编织出一道密集的火力网。郑泰勋凭借优异的驾驶技术躲过攻击，并将炸弹投放到朝鲜兵营内，一时之间火光四起，哀嚎遍地。不一会儿，外围的防空炮就被摧毁殆尽，郑泰勋再次折返回来。这一次他的目标是朝鲜机库，随着手指微动，一发导弹咆哮着到飞机机库门口，将朝鲜战机炸个稀烂。由于韩国牢牢掌握制空权，特种部队乘坐的直升机肆无忌惮地飞到朝鲜领土内。此时副驾驶正在被朝鲜士兵追赶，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特种部队从旁杀出，重机枪喷吐着火舌，无情收割着敌方士兵的生命。紧接着数枚火箭弹喷射而出，在这样的降维打击下，朝鲜士兵毫无招架之力，特种部队开始锁降，立即在现场建立起一道安全屏障，成功将副驾驶解救出来。现在任务进行到最后一个阶段，那就是毁掉导弹发射井。这时那个曾在韩国大肆破坏的朝鲜战机再次出现，少校下令让郑泰勒去摧毁导弹发射井，自己则去拦截敌机。千米之外，朝鲜战机直接发射两枚导弹，少校还以颜色，这一次的交锋双方平分秋色。随着距离不断拉近，两人同时拉伸机头在空中盘旋交错，朝鲜战机抓住一个射击窗口，不过枪法太差，并未击中少校。少校见对方即将失速，随即拉开制动板，快速调转机头，对着敌机开始扫射。敌机被击中，顿时冒出滚滚浓烟。少校不给对方反应的机会，一发导弹教他做人。视角来到郑泰勋身上，他已经抵达导弹井附近，准备开启投弹模式。然而地对空导弹率先发难，郑泰勋做出规避动作，利用山头成功拦截下两发导弹。下一刻又有两发导弹袭来，郑泰勋拉高机头反向抛热油弹，一枚导弹被成功引爆，可另一枚导弹紧追不舍。再看下方，导弹发射井已经打开舱盖，核导弹隆隆作响的声音不断提醒着郑泰勋剩下的时间已然不多。郑泰勋放弃摆脱身后导弹的想法，开始对着导弹井俯冲。地面上密集的防空炮弹已经击穿机翼，郑泰勋不敢拖大，在远距离发射一枚导弹，不过运气稍差，并未准确命中目标。核导弹已经升空，郑泰勋只剩下最后一次机会，他集中身智，在向上冲刺的过程中关掉引擎，导弹瞬间失去目标，向着苍穹疾驰而去。就像当年表演特技飞行的那一般，郑泰勋再次锁定目标，一枚导弹直接将核导弹引爆，朝鲜将军瞬间被大火吞噬，郑泰勋也在最后关头重新启动引擎逃离战场。就在众人以为任务完成开始庆祝时，那枚失去目标的导弹再次锁定郑泰勋，最终他因躲闪不及被导弹击中，飞机失去控制盘旋着向下方坠去，意图扎进大海之中。少校赶紧把这一情况汇报给总部，并请求救援。不久后，一条求救信息吸引所有人的目光，救援部队立即赶到现场，将郑泰勋打捞上岸。韩国凭借一己之力拯救美国，郑泰勋也因此成为英雄。本片名叫《返回基地》，号称韩版壮志凌云，其空中格斗时的特效足以媲美好莱坞大片，而且飞机里面的机动动作也非常有考究，将艺术和战术完美的融合在一起，让观众看得大呼过瘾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不少可圈可点的地方，比如从这部电影中，我们仿佛看到韩国的野心。先不管现实中韩国有没有胆子敢忤逆美国，但从该部影片之中能体会到导演想要追求国家独立的决心。如果天天对着一个大国唯唯诺诺当小弟，那这个国家的腰杆永远没有挺起来的那天。看到这里的小伙伴们，欢迎点赞、评论和收藏，你们的支持才是我们更新的动力。